主料生乳猪肉300克，西葫芦一个，辅料生抽、白糖、蒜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用餐人数一到两人。卤猪肉切块，西葫芦切片，起油锅爆香蒜头，下西葫芦煸炒，待西葫芦稍微变色，加入卤猪一起翻炒一会儿，加入生抽、糖调味，溜点水稍微焖一下，出锅了，好香。烹饪技巧，快手炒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